男人挑戰和10萬隻蒼蠅住在一起，只要能堅持24個小時就能贏到1萬美金。密密麻麻的飛蟲嗡嗡作響，不但惡心還讓人抓狂。他能堅持多久呢？阿偉看到房間裡有電視、廚房，或許這個挑戰不難，但是很快他就笑不出來了。節目組開始釋放蒼蠅，10萬隻蒼蠅像無頭蒼蠅一起飛出，瞬間填滿了整個房間。阿偉害怕地捂住嘴巴，萬一有哪個不長眼的飛進嘴巴裡，他可能會當場去世。而主持人告訴他必須脫掉外套。你是認真的吗？沒有了外套，阿偉好像失去了防禦。這種蒼蠅個頭很大，雖然不咬人，但是撞來撞去就像飛機劃過一樣，身上癢得難受。幸好他沒有潔癖強迫症，不然1秒都待不下去。比賽才剛剛開始，他必須找到一種方式和蒼蠅和平共處。阿偉發現容器裡有一隻青蛙，他懇求青蛙能吃掉這些蒼蠅，但是青蛙也嚇懵了。這種場面該如何開口？算了，撐死你也吃不完。阿偉試着麻痹自己，把蒼蠅當空氣，不去想他就沒那麼煩人了。他打開電視準備玩一會遊戲，坐着一動不動，蒼蠅很快就會把他包圍，只有不停地移動，身上才會不被粘住。1個小時後，蒼蠅可能飛累了，空氣中少了很多，但是阿偉稍一移動，又開始了漫天的黑影。這時節目組放進來一隻烏雞，阿偉想到是鐵鍋燉還是讓它消滅蒼蠅，還是吃掉一些蒼蠅比較實用。接着又放進來2隻雞，這麼多的蒼蠅，100隻雞也吃不完啊。3個小時後，阿偉突然肚子餓了，他打算做點飯吃。電鍋很熱，蒼蠅不敢靠近。做飯的過程很順利，只是做好之後，蒼蠅忽然就有了興趣。阿偉只能一邊趕緊吃一邊驅趕它們，可能吃得慢一點就被蒼蠅搶走了。他想坐下來看會書打發時間，但是持續不斷的嗡嗡聲讓人頭腦發脹。可惡的蒼蠅隨時落在身體上，根本看不下去。阿偉在房間裡跑來跑去，睡也睡不着，坐也坐不住。這時節目組送來一些水果，吃點東西心情也會變好。正在享受美食時，卻有人拿着鼓風機進來。他們擔心蒼蠅不夠活躍，為了讓阿偉更加難受，鼓風機吵醒了每一隻蒼蠅。節目組還真是貼心，不如你留下來一起。小助手嚇得趕緊關上了門。7個小時後，主持人拿進來一台電風扇，他讓阿偉脫掉上衣，只要堅持5分鐘就能贏到一個獎品。電風扇開啟，10萬隻蒼蠅就像飛機一樣異常活躍，撞擊在臉上身上，又癢又疼。阿偉咬牙堅持了5分鐘，他的獎勵是一個特殊的箱子，只要把頭伸進去，就能安心吃頓飯了。這時小助手扔進來一顆響炮，不但沒有影響他，反而吃得更香。剩下的時間他準備躺着度過。阿偉明顯是累了，不管蒼蠅的死活，他竟然睡着了，一直睡到第2天早上。主持人告訴他可以離開房間了。阿偉激動地離開房間，這麼惡心的挑戰他竟然成功了，不得不佩服自己的勇氣。那麼問題來了，這麼多蒼蠅是從哪抓來的呢？認識這款車嗎？只要把手放上去，就能把它開回家。是的，你沒聽錯，50隻手同時放在拖拉機上，最後一個把手拿開的就是誰的。有人表示一定要把車開走，也有人表示不堅持到最後，絕不回家。但是拖拉机只有一輛，誰會堅持到最後呢？如果有人想去廁所，可以拿着這支雨刷，手拿着雨刷也等於沒有離開車。3個小時後，節目組給他們拿來了水，當小花喝水時，卻灑了下面的大叔一身，大叔被淘汰了。大叔懷疑小花是不是故意的，但是節目組還是給了他1000美金。5個小時後，節目組拿來了披薩，看來他們都很餓，每個人都狼吞虎咽地吃着。這位大叔竟然用2隻手去拿，另一個女生1隻手拿着披薩，另一隻手去拿水瓶。等反應過來時，已經被節目組發現了，又淘汰2人。這時主持人提出，現在選擇退出的會得到神秘大獎。10秒鐘考慮時間，胖妞果斷伸出了雙手，竟然是一輛新款汽車。雖然不及拖拉機，但是胖妞很滿意。比賽進行到這裡，只要選擇退出的都會有禮品和獎金。9個小时後，比賽還剩下43人。主持人拿來了睡袋，或許在睡覺時會淘汰更多人。果然不出所料，睡覺時的自然反應讓他們和價值30萬美金的拖拉機失之交臂，但是他們還是拿到了1000美金。19個小时後，比賽還剩下28人，他們已經10幾個小時沒有吃東西了。這時主持人提出，現在有人退出的話，其他人會有秘制大漢堡。一個女生選擇了退出，可能是女孩很仗義，也有可能是她太累了。主持人如约拿來了很多漢堡，看得出他們餓壞了，個個大口大口地吃着。小花表示從沒吃過這麼美味的漢堡。長按點讚按鈕支持下作者。評論告訴我你會參加這樣的比賽嗎？23個小時後，比賽還剩下24人。這時2位助手想體驗一下拖拉機的馬力。當他踩進油門時，後面的人被嚇了一跳。這時小胖好像做出了選擇，雖然淘汰了，他還是拿到了手機和電腦。這時主持人拿來了一塊木板，他竟然要在拖拉機上玩飛車。幸虧小伙子技術好，
但是這位大姐好像太投入了，竟然在鼓掌。28個小時後，比賽還剩下20人。這時一輛黃色汽車駛過，主持人介紹，誰碰到外面的那輛汽車就是誰的。話音剛落，3個人果斷做出了選擇。最後粉色衣服的小哥得到了那輛汽車。剩下的17人，主持人安排了牛排，但是一個手吃牛排好像有點費勁。這時帽子哥伸出了另一只手，又淘汰1人，他也得到了1000美金。33個小時後，比賽還剩下13人，看得出他們都很疲惫，實在撐不住的就眯了2眼，但是手不經意間就離開了車子。又淘汰2人後，主持人決定用膠帶把手粘在車上，可以讓他們好好休息一下。但是還是有人掙開了膠帶，忍不住的一些小動作讓他們失去了這輛30萬美金的拖拉機。這位小哥伸出手抓了一下脖子，緩過神又急忙塞了回去，但還是被節目組發現了。淘汰的幾人也拿到了禮品，價值5000美金。比賽還剩下6人，主持人決定加大难度，把拖拉機升高50公分。這時又淘汰1人，這位小哥得到了1萬美金。比賽還剩下5個人，主持人決定再一次升高拖拉機的高度，這次直接升到了腰間。41個小時後，捲髮哥表示很累，快要堅持不住了。主持人告訴他，如果他現在退出，下一個100萬挑戰會繼續邀請他。捲髮哥爽快地做出了選擇，他也拿到了1万美金。隨後再次把車子升高，一直達到了脖子處，可想而知這個高度會讓本來酸疼的手臂雪上加霜。50個小時後，4個人都很倔強，目的也很一致，表示一定會堅持到最後。這時主持人再次加大难度，要求他們僅用1根手指貼在車子上。3個男人都選擇用食指勾住車子，金髮姐選擇用小拇指，這看起來好像更加難了。54個小時後，主持人提出，現在退出的會拿到2萬美金和一部電腦。光頭哥果斷做出了選擇，然後便拿着東西離開了。這時金髮姐提出再加5000美金，她也選擇退出，主持人竟然同意了。金髮姐拿到了25000美金和一台電腦。比賽還剩下2個人，主持人決定再次升高拖拉機。2個人僅靠1根手指掛在拖拉機上，黃毛明顯體力不支，那根掛在車上的手指也在顫抖，而另一個人好像並沒有什麼反應。這時主持人提出，現在退出的話可以拿到4萬美金。黃毛也只是考慮了3秒，還是選擇了那4箱馬內。最後大眼哥得到了夢寐已久的拖拉機。激動的他流下了眼淚。如果是你，會堅持到最後嗎？3個人被困在紙板做的鬼屋裡，誰先找到出口就能夠逃出去，不然就會和吸血鬼待在一起。小特被困住了頭部，還好雙腳可以移動，他開始往前走，剛進入另一個房間就被撒了一頭的面粉。小特生氣地問候他，但是卻沒有人回應，他只能繼續往前走。下一個房間有很多蜘蛛絲，還有幾個一動不動的小可愛。小特不敢停留，趕緊穿了過去，終於闖過了這一關。小特恢復了自由身，這到底是什麼鬼地方？嚇得他汗毛都豎了起來。這時白毛的聲音響起，就在隔壁的房間。房間的門上有一個問題，影子會在什麼時候消失？小特看了一下時鐘，現在是晚上7點鐘，那肯定是半夜12點的時候没有影子。於是他把指針轉向了12。嚇得小特一腳踢飛了他，玻璃門也奇怪的消失了。鑽進去果然看到了白毛，他被蜘蛛絲纏得緊緊的，絲毫不能動彈。小特趕緊扯掉蜘蛛絲，救出了白毛。房間裡面還有一個大箱子，打開一看，裡面掛着一只布娃娃，旁邊還有3個繩子空着，難道是要掛上一些玩具嗎？但是也沒有反應啊。小特看到地上還有布娃娃，正好湊夠了4個。掛好之後，箱子底部出现一個洞口，刺眼的亮光透露着詭異，顧不了那麼多了，他們只能繼續前行。2個人來到了新的房間，這裡好像一個廚房，水果怎麼是黑色的？2個人好奇地打量着四周，忽然從爐子裡鑽出一個大人。白毛和小特警覺地往後退。男人自我介紹是這裡的管家，還特意為2人準備了食物。看到對方這麼熱情，白毛和小特也不好拒絕。但是當看到盤子裡的食物時，2個人只想再重新選擇一次，而管家卻說吃不吃無所謂，中間的甜點才是主角。走之前還警告他們不要碰他的冰箱。這時中間的甜點忽然動了起來，白毛掀開一看，原來是大偉叼着的蘋果裡面還有把鑰匙。掀開桌布，大偉被鎖在紙板箱裡。白毛嘗試用那把鑰匙打開，還真的打開了，但是身上還有一把鎖，而且還是密碼鎖。他們必須找到4個數字的密碼。白毛想到管家不讓打開冰箱，但是為了朋友他必須冒險。裡面只有4個罐頭瓶子，至於這麼保密嗎？等等，4個瓶子，難道4個數字密碼和這個有關係？小特倒出來一瓶，裡面果然發現了一張紙條，上面寫着27，另一瓶的裡面是35，難道密碼是2735？小特試了一下，竟然不對，那3527呢？終於打開了密碼鎖，
大偉擺脫了束縛，這個房間的出口肯定就是管家離開的地方。三個人趕緊鑽了進去。新房間有一個電視，還有3把椅子。他們以為這些鬼手是假的，於是就坐在了上面。殊不知那鬼臉正在盯着他們。等他們坐好以後，鬼手突然抱住了3人，頭頂還出現一根繩子。他們好奇地拉動繩子，一點反應也沒有。難道這個跟顏值有關？白毛自信地拉了一下，隨後是大偉，最後是小特。鬼手真的鬆開了。你覺得他們誰的顏值高呢？電視機也神奇地移動到了一邊，出現一個洞口。3個人趕緊鑽了過去，看到窗簾下面有一雙鞋子，還以為有人藏在那裡呢。打開一看，只是一雙鞋子和幾個玩具娃娃，嚇死寶寶了。小特發現娃娃的後面有一個字母。這時另一邊彈出來一張床，裡面的女孩突然坐了起來，問他們要鞋子。小特很害怕，趕緊交給了她。女孩接着又說，只要猜出她的名字就有機會找到出口。話音剛落，他們趕緊找線索，把翻出來的字母貼到牆上，組成了3個字：馬冬梅。沒錯，我就是叫馬冬梅。這時身後的玩具娃娃突然哭了，只要讓她安靜下來，我就告訴你們出口。白毛拿起来一看，這就是個假的，要怎麼哄啊？還是摳掉電池比較省心。女孩接過娃娃就離開了。你還沒說出口在哪呢？突然她的小床又彈了回來，裡面卻沒有人。這是提示我們坐床離開嗎？大偉首先躺了進去，害怕的蒙上了臉。等他穿過去之後，接着是白毛，最後是小特。大偉已經等候多時，但是只等來了小特。那白毛去哪了？你們知道白毛為什麼會消失嗎？這時電話鈴聲響起，裡面是白毛的聲音，他大聲喊着救命。2個人還沒反應過來，另一邊的電話又響了。神秘人告訴他們，想要救白毛得加快速度了，而線索就藏在電話裡。隨後更多的電話同時響起，小特看了一眼牆上的榔頭，一個接一個的砸開電話，尋找線索，最後找到了一串電話號碼。大偉趕緊撥過去，卻打開了新的洞口。2個人趕緊鑽了進去，終於找到了出口。白毛就綁在對面的樹上，小特和大偉衝向白毛，解開了他身上的繩子。3個人終於自由了。為了防止其他人闖入鬼屋，白毛一把火燒掉了詛咒的房子，再用水澆滅火星，一點痕跡也沒留下。100個男生和100個女生同時被困在紅色的圓圈裡，誰能堅持到最後就能贏到50萬美金。紅色圓圈會隨着時間逐漸縮小，如果不小心碰到就會直接被淘汰。只要堅持100個小時，留下人數最多的隊伍就能瓜分100萬獎金。這麼大的誘惑，2支隊伍都很興奮。主持人還把2把車鑰匙提前放在了廁所，誰先發現就能得到1輛汽車。只過了20分鐘，就有人想要離開，他們有的要去約會，有的要去工作。如果沒有特別的事情，我想應該沒有人會放棄。1個小時後，男生還剩下94人，女生還剩下97人。這時主持人從視頻裡看到有人踩到了紅線，男生隊又淘汰1人。看似簡單的挑戰，只是100個小時有多久？很多女生都覺得太難了，她們組團放棄了比賽。3個小時後，男生還剩下87人，女生還剩下74人。主持人為他們準備了晚餐，1人1碗燕麥粥。伙食雖然不好，一點也不影響他們比賽，但還是有些人因為燕麥粥離開了圈子。男生隊和女生隊的人數只相差1人，不知道誰會堅持到最後。第二天早上，睡不習慣地板的幾人接連離開，他們頭也不回地離開了圈子。16個小時後，男生還剩下62人，女生還剩下56人。主持人很欣慰，大部分的人都幸存下来了，只是後面的時間會更加難熬，所以想拿到獎金一點也不容易。早餐依然還是燕麥片，讓他们吃到惡心為止。為了打發無聊的時間，女生用馬內編織了一根繩子，玩起了跳繩。還是他們有辦法，總能制作出一些好玩的。而男生那邊截然相反，上蹿下跳就怕不熱鬧，人數也在不斷的流失。不管你是故意的還是無意的，離開了圈子注定和獎金沒有緣分。24小時後，男生還剩下51人，女生還剩下46人。為了獎勵留下來的勇士，主持人請來了餐廳的廚師，為他們做美食。看到這麼多好吃的，好像所有的堅持都值得了。比賽還在繼續，人數也在減少，但是越到後面比賽越難。31個小時後，小助手在牆角放了一個擴音器，吵鬧的爆鳴聲讓他們很焦躁。好在女孩很聰明，用水瓶砸壞了擴音器，男生也用同樣的方法消除了聲音。41個小時後，有個小伙要開一場重要的會議，他請求節目組能夠幫助他。主持人貼心地為他準備了西裝和電腦，小伙就這樣在線上完成了會議，保住了工作。這時男生還剩下47人，女生還剩下38人。終於有人發現了廁所的鑰匙，主持人還給了他5000美金作為油錢。男孩沒有遺憾，開着汽車離開了這裡。女生那邊遲遲沒有動靜，還沒有人發現車鑰匙。時間過去了50個小時，他們完成了一半的挑戰。主持人拿來100個魔方，讓他們還原顏色，哪支隊伍輸了，圈子就會減少一半，而且好多人都不會操作。女生隊只有一個會玩魔方的，不管多着急，只能眼巴巴地看他一個人動手。
男生隊裡有一個人做得很快，主持人給他1萬美金讓他現在離開。男生想都沒想直接同意了，他的離開也沒有影響其他人，還是男生隊先完成了挑戰。女生們晚了一步，他們的圈子被切開了2半。會玩魔方的女孩也放棄了，她一個人完成了96個魔方，但還是輸了，這也太傷人了。54個小時後，小助手把一個箱子放在了門口，竟然有人直接走出了圈子，但是裡面是空的。再放一個，還是有人上當，或許他們在賭裡面會不會裝滿錢。而女生那邊非常謹慎，沒有一個人上當。70個小時後，男生還剩下39人，女生還剩下36人。這時一個女生偷偷告訴主持人，她撿到一把車鑰匙，粉色的汽車終於送了出去。主持人告訴她可以繼續比賽，汽車隨時都是你的。女孩信心滿滿，她決定繼續比賽。主持人把一個按鈕放在前面，沒有任何暗示就離開了。女生表現得很警惕，而男生隊直接衝上去，一個人按下了按鈕。主持人開心地告訴他們，圈子被切開2半，果然還是草率了。男生的圈子直接縮小了1半。90個小時後，男生和女生的人數都是36人，而圈子也被分成了10個部分，每過1個小時就會減少一部分，空間越來越小，距離成功越來越近。最後的幾個小時，他們誰能挑戰成功呢？而男生隊好像出現了意外，有3個人不小心碰到了紅線，時間已經不多了，少一個人就少1分勝算。終於到了最後1小時，他們的圈子也变成了一小塊，站不下的只能擠在廁所裡。這關鍵的1小時，咬着牙也要撐下去。時間1分1秒的過去，他們終於熬到了100個小時，完成了挑戰。100個男生只剩下33人了，而100個女生還有35人，他們只相差2個人。恭喜女生隊贏得了比賽，也贏到了50萬美金。那麼問題來了，如果是你，能堅持到100個小時嗎？4個人比賽在冰天雪地裡脫衣服，誰能堅持到最後就能贏到10萬盧布。外圍的紅圈會限制他們的自由，如果不小心碰到也會被淘汰。只要能扛住冬天的寒冷就能贏到獎金。4個人好像并不擔心，他們自認為穿的很多，不知道誰才會笑到最後。這時一只大企鵝出現，帶來了一張任務書，誰先在雪地裡找到一把鑰匙，就不用脫衣服。4個人趕緊去找，這哪裡是在找鑰匙，明明是在保命。他們仔細地扒拉，只看見一層層的白雪。白毛扮演着喜悅，悄悄溜到一邊，他已經找到了鑰匙。其他3人很失望，他們必須脫掉一件衣服。小特和老王丟掉了圍巾，大美丟掉了帽子，而白毛的獎品是一個狗窩，坐在裡面還挺暖和，就是有點太小了。小企鵝在地上撒了一些彩色的小球，每人一個盒子開始收集，最後一個收集完就要脫衣服。大美撿了半天才發現是老王的紅色，他只能重新去撿黃色的小球。3個人很快完成了收集，這次大美又輸了，他丟掉了自己的手套，而白毛竟然把企鵝绊倒了。小企鵝很生氣，他爬起來去教訓白毛，卻被小特攔住了。他腦子被驢踢了，不要和他一般見識。小企鵝扔下3個坐墊和一張卡片就離開了。這次的挑戰是搶椅子，只有贏家不用脫衣服。4個人圍着3個坐墊轉圈圈，當音樂停下時開始搶椅子。他們表現得很緊張，都不想要脫衣服。還是小特晚了一步，首先被淘汰了。接着3個人繼續比賽，坐墊也變成了2個。白毛緊張的差點摔倒，張牙舞爪的牢牢盯着坐墊。最後還是老王晚了一步，只剩下2個人和一張坐墊了。白毛趁機把坐墊拿到一邊，還好大美反應很快，音樂停下時正好塞到屁股下。這一次大美贏了，她的獎品是一盤辣椒，太冷的時候就可以吃一根。白毛丟掉了脖子上的圍巾，小特準備脫掉大棉襖，後來一想頭上還有一頂帽子，於是他丟掉了帽子。老王直接脫掉了大棉襖。3個人在雪地裡玩得很開心，完全沒注意到小企鵝偷偷把圈子縮小了，他們的活動空間也变小了。小企鵝拿來一把玩具槍，讓他们向遠處的靶心射擊，誰的得分最多就不用脫衣服。每人有5次機會，白毛選擇第一個先來，瞄準目標開始射擊，他得到了28分。輪到小特了，他的分數是33，而老王選擇了不一樣的戰術，以34分的成績超過了小特。再看大美，2次都沒有射到靶心，妥妥的一個小白。他最後的成績是5分，這一次老王贏了。3個人一起丟掉了大棉襖，大美趕緊吃一根辣椒補充熱量。老王的獎品是一個圍巾，但他沒有戴在頭上，而是繫在了腰上。小企鵝端來一盆剛出鍋的熱土豆，讓他們互相投擲，誰接不住就要脫掉衣服。燙手的土豆扔來扔去，小特一時沒忍住，竟然吃掉了它，肚子一下變得暖和了，只顧着吃了，丟過來的土豆沒有接住。小特一點也不擔心，撿起來土豆繼續吃。剩下的3個人接着比賽，大美沒有接住飛過來的土豆，她也失敗了。緊接着是老王，這一次白毛贏了，其他3人必須脫掉一件衣服。小特準備脫掉外面的褲子，但是這也太冷了，他遲遲不敢動手，而老王卻沒有遲疑，直接脫掉了褲子。大美丟掉了外面的馬甲，小特也不墨跡了，加入了老王的隊伍。小企鵝拿過來一個足球，
讓他們踢進外面的球門，每人有5次機会，誰进门的次數少就要脫掉衣服。白毛第一個先來，一腳踢到了外面，沒有關係，還有機會。接下來他連續踢進了3個球，最後一球他準備大力出奇蹟，球被踢出去很遠，人也跑到了圈子外面，這下不逞能了，白毛被淘汰了。其他3人激動的手舞足蹈，他們接着比賽。老王穩穩地踢進了5個球，小特表現得很冷，只踢進了1個球，而大美一個也沒有踢進去。這一次老王贏了，他們只能繼續脫衣服。小特顫顫巍巍地選擇了半天，決定脫掉秋褲。大美脫掉了外面的褲子，儘管凍得發抖，他們也不打算放棄。這次的挑戰是跳繩，繩子碰到誰的腳就要脫掉衣服。剛跳了一下，大美就輸了。接着繩子的速度越來越快，2個人跳得很高，但還是碰到了老王的腳。小特終於鬆了一口氣，老王丟掉了頭上的帽子，大美脫掉了唯一暖和的衛衣。接着繼續比賽，打爆一個氣球，最後打爆的就要脫衣服。小特和大美好像沒得可脫了，他們使出了全身的力氣打氣球。大美首先打爆了氣球，接着是小特。這一次老王輸了，他扔掉了一雙手套。白毛拿來了新的挑戰，戴上手套拆禮物，誰先拆出來就不用脫衣服。手套特別的厚，他們只能用蠻力去撕。老王首先拆出來一瓶可樂，小特脫掉了一件衛衣，但他再也堅持不住了，放棄了比賽。而大美決定脫掉上面的秋衣，身上幾乎沒有衣服了，她還能堅持嗎？大美表示沒關係，讓暴風雨來得更猛烈些吧。接下來的2場比賽依然沒有分出勝負，眼看天色已晚，室外的溫度降到了-20度，主持人讓他們石頭剪刀布，快速分出勝負。老王以3比0的成績成為了贏家，大美心態徹底崩了，差點被凍成冰棍，還是輸了。他快速跑回了房子裡。老王贏得了比賽，也贏到了10萬盧布。那麼問題來了，如果是你，能堅持到最後嗎？1000個假人模特裡只有1個是真模特，只要找到他就能贏得1萬美刀。黃毛扮成假人模特藏在其中，他在房間裡可以隨意行走，而大叔需要戴上眩暈的眼鏡。他的身上有1000美刀，每當碰到一個假人模特，就會減掉10美刀。如果身上的1000美刀全部減掉，就會挑戰失敗。等黃毛藏好以後，大叔也開始了行動。戴着炫目鏡的他基本看不清東西，喊了幾聲沒有人回應他，然後他開始尋找模式，只要看到假人模特上去就是一巴掌，打的是很過癮。左下角的金額卻一直在減少，黃毛在裡面高興的手舞足蹈。他在房間裡來回走動，然後悄悄地來到大叔找過的地方。再看大叔這邊，他找到了一把玩具激光槍，之後便開啟了暴走模式，所到之處無一幸免，幾乎觸碰了所有的假人模特。右下角的金額一直減少了一半，他在這邊打得正嗨。黃毛一直在變換位置，盡量保持在大叔找過的地方，但是他怎麼都不會想到大叔會殺個回馬槍。意識到黃毛可以隨意移動時，大叔決定回去再找一遍。這次他沒有焦躁，而是在仔細的尋找。很快他來到了黃毛的旁邊，只因為在人群中多看了一眼，終於找到了黃毛。黃毛問他是怎麼發現的，大叔說你倆站那麼近，一看就不正常。恭喜大叔挑戰成功了。而下一個挑戰，3個偽裝高手，5個人同時藏起来，只要最後一個被找到就能贏得1000美刀。藏身的方式自由發揮，時間只有10分鐘。熊大找到一件迷彩服，火速穿在了身上，他打算躲在草叢裡，但是這裡的灌木叢好像和他綠的不一樣，根本融入不进去。他又回到了房子裡，偽裝成了一盆綠植，只要我不動，誰能看出來我是人？再看熊二這邊，正在翻垃圾桶，他打算把垃圾粘在身上，變成真正的垃圾。藏得這麼嚴實，也只有流浪貓才會找到你了。大頭這邊穿上了一件白色的连體衣，瞬間覺得自己變成了透明人。再換上一件模特的衣服，就算你眼神再好也找不到我。小帥搖身一變，直接變成了無頭怪。小美找了一圈，只找到一面鏡子，他打算就藏在鏡子後面，反射出來的植物正好形成了偽裝。等他们藏好以後，胖叔也開始了尋找，找到5人他就能拿到獎金，不然就會受到懲罰。尋找的時間還是10分鐘，他在房子裡找了一圈，沒有發現一個人。他又來到了外面，經過灌木叢時，從側面看到了小美。胖叔很好奇，你這是藏了還是沒藏？小美被淘汰了。胖叔繼續尋找，再次經過熊大時就找到了他。儘管熊大不甘心，但他還是被淘汰了。這時他看到地上有一隻大腳丫子，會是誰的呢？原來是小帥。又找到1人，這時時間還剩下2分鐘。胖叔加快了腳步，在路過垃圾桶時，一個聲音吸引了他，扒開一看，找到了熊二。熊二也被淘汰了。時間還剩下1分鐘，胖叔在房子裡跑來跑去，他怎麼都找不到大頭，越着急越不知所措。很快時間就到了，胖叔放棄了。這時大頭從後面突然出現，嚇了他一大跳。胖叔沒有找到他們，5個人決定懲罰他。
這幾個毛孩子下手也太狠了。如果是你，你会藏在哪裡呢？下一個挑戰，30秒的时间去搶10萬枚硬幣，用4種顏色捉迷藏有多好玩？只要不被找到就能贏到獎金，不然就會受到懲罰。藏身的時間只有15分鐘，他們必須藏在和衣服顏色一樣的地方。小綠打算變成一棵樹，但是那耀眼的綠色讓他注定不平凡，草地也比不上他的綠，他只能躲在隱蔽的灌木叢中。小綠終於藏好了，輪到小紅了。他打算偽裝成紅色的沙發，但是那凹凸有致的身材也太明顯了。那紅色的窗簾呢，還是很刺眼。小紅又想到一個好地方，她來到洗衣房，準備變成一件紅色的衣服。小蘭幫她撐上衣架，掛在了桿子上，看起來就像一件衣服。小紅也藏好了，輪到小蘭了。她一頭扎進了水裡，但是游泳池的藍色很淺，遮不住小蘭的克萊因藍。她又來到了小河裡，小河的顏色是青青綠，顏色也搭不上啊。很快她又想到了好辦法，往水池裡加入藍色的顏料，瞬間就变成了深藍色。小蘭開心地坐在裡面，再帶上潛水裝備。小蘭也藏好了，只剩下小黃了。熒光黃的小黃不管藏在哪裡都在發光，房間裡黃色的物品基本沒有，幸好他早有準備，脫掉黃色的外殼，立馬變成了小黑，然後坐在門口的沙發上，變成了黑色的沙發。等如花開始尋找時，從他的旁邊經過，還真沒有發現他。如花來到水池旁，看到露出一半的小蘭，不知道是水池太小還是小蘭太大，這也太明顯了。小蘭被淘汰了。如花來到洗衣房尋找，她翻來翻去，沒有任何發現就走了。小紅不禁鬆了一口氣，房子裡沒有找到人。如花又來到了外面，一回頭就看到躺在地上的小綠。你是在裝死嗎？小綠也被淘汰了。他一直認為還有小黃和小紅沒有找到，並不知道還有小黑的存在。另一邊的小黑躺在沙發上，舒服的自言自語，正好被如花聽到他的碎碎念，才發現有人躺在沙發上。他還配合的幫忙戳了幾下，等小黑反應過來，才發現是如花。小黑也被淘汰了，只剩下小紅了。既然你可以改變顏色，那我也可以作弊。如花給小紅打去了電話，強烈的震動聲嗡嗡響，隔着一扇門，如花還是聽到了聲音。她循着聲音開始翻找，幾乎翻遍了每個地方。等摸到小紅時，才找到了她。不得不說，小紅藏的也太好了。雖然找到了所有人，但是如花超出了尋找的時間。4個人合力把如花扔進了泳池。如果是你，會藏在哪裡呢？2個高手比賽玩捉迷藏，只要不被找到就能贏得10萬獎金。比賽共分為2局，藏身的時間是2分鐘。小美決定第一個隱藏，她找到一件迷彩服，趕緊穿在了身上，然後藏在了小樹的旁邊。大能這邊也開始了尋找，時間也是2分鐘。他循着味道來到小美的旁邊，看見地上有坨黑黑的東西，這個可能是重要線索，用手戳了一下。My hunting skills say me what? It was a dog. A male one. A big one. 看來小美不在這裡，我這麼大的眼睛不信找不到你。然後拿出了望遠鏡，看了半天連個蚊子都沒有。這時時間還剩下10秒鐘，大能着急的轉圈圈，就是找不到小美。這時時間已到。不敢相信你就藏在這裡，看來大能的近視眼得有500度。輪到大能躲藏了，聰明的他想到一個好主意，他把吸管一根一根的連接起來，一頭扎進了水裡，再把吸管固定在岸邊，他在水下就可以呼吸了。小美開始了尋找，但他找來找去，始終找不到大能，而大能竟然在水下看起了書，實在太無聊，還吃了根玉米。小美忽然發現一根吸管，一下就有了方向。她看到泳池的水面一直在冒泡，大能肯定藏在這裡，然後一手捏扁吸管。沒有氧氣的大能一下也待不住，趕緊浮出了水面。小美找到了他，這一局小美贏了。接着開始第2局，還是小美先來藏，這次她選擇藏在房子裡，但是並沒有合適的地方，好不容易鑽進了床底下，裡面不僅有臭襪子，還有那啥，就連去年的口香糖還保留着。小美趕緊鑽了出來，然後一屁蹲在了豆袋上，忽然有了主意，打開豆袋就鑽了進去，靠在牆邊終於藏好了。大能也開始了尋找，他以為那頂假髮就是小美，沒想到卻嚇了他一大跳。這邊的小美忽然想打噴嚏，大能一下就知道了位置，並沒有馬上揭穿，而是坐在了上面，還表示非常舒服。裡面的小美被擠得眼都睜不開，只好投降了。輪到大能躲藏了，聰明的他找了很多的地方，突然看到一身怪物的衣服，就有了好主意。小美也開始了尋找，打開廁所的大門時，又看到了粉色的怪物。是我眼花了嗎？走到哪裡都會遇到它。小美正翻着垃圾桶呢，粉色的怪物突然活了過來，把小美嚇得趕緊跑開了。眼看時間就到了，大能摘下了頭套。這一局大能贏了，2個人打成了平手，10萬獎金他們決定平分，每人5萬。那麼問題來了，你覺得藏在哪裡才能不被大能找到呢？小伙偽裝成雕像和老婆玩捉迷藏，只要不被找到就能躺完1個月，不然就要洗1年的碗筷。
小帥偽裝得很逼真，換了幾個地方都沒有被發現，就連天上的小鳥都把他當做了雕像。誰知道你是個人啊？只怪你裝得太像。大美也找到了他，輪到大美躲藏了，他變成了藍色的牆壁，而小帥也早有準備，他帶上熱像儀，就算你在老鼠洞裡也跑不了。果不其然，他很快就找到了大美。你這不是作弊嗎？小帥卻覺得這是戰術。又輪到了小帥，這次他準備變成一隻烤雞。大美在房子裡找來找去，連個人影都沒有。他又來到了廚房，這麼大的火雞誰買的？烤出來一定很好吃。小帥聽到快要嚇死了，趕緊探出了頭，又被大美找到了。不得不說，小帥為了不刷碗也是拼了。又輪到了大美，這一次他藏在了球筐裡。小帥開始了尋找，差點把小姨子當做了老婆。他擠破一個氣球也穿越到了外面，打開球筐檢查裡面的籃球，很快就找到了大美。兩個人都被找到了2次，接着開始第3輪。這一次小帥跑到一家服裝店裡，換上一身的豹紋，再撐上衣架，偽裝成了衣架上的衣服。大美循着味道找了過來，翻看了每一件衣服，還是沒有找到小帥，竟然不自覺地想要去購物。後面的小帥很激動，他終於贏了一局。這一次大美要偽裝成大樹，他換了一身棕色的衣服，貼着大樹藏好。小帥也開始了尋找，他來到大樹的旁邊，兩個人圍着大樹轉圈圈，配合的還挺默契。但是小帥他也不走尋常路，就這樣找到了大美。小帥贏得了比賽。那麼問題來了，你覺得他能躺完1個月嗎？老師和3個學生玩捉迷藏，小伙竟然偽裝成了烏龜，只要不被老師找到就沒有作業，不然就有寫不完的試卷。這麼大的烏龜還是第一次見，老師很好奇它是什麼物種。見他爬得這麼慢，老師喊來2個男人，抬起烏龜就扔進了水裡。還好老師沒有認出來。這時一個人影從他眼前閃過，老師看着很眼熟就追了上去，好不容易追到了，快看，有飛船，又被他逃跑了。這時老師又看到一只美人魚，還幫他堆了一把沙子，但是那純爺們的外表還是沒被老師發現。這個吹笛子的好像我的學生，怎麼越聽越魔性？一時間老師竟然入了迷，狡猾的學生趕緊趁機跑掉。再看小美竟然變成了5歲的小朋友，在蓋沙堡。等老師離開後，露出2米的大長腿也趕緊跑了。老師又發現不遠處有個人埋在沙子裡，這個應該是自己的學生吧，沒想到卻是陌生人。剛噴上防曬霜的小帥遠遠看到了老師，他靈機一動，躲在了衝浪板的後面。老師看到2位美女，忍不住和他們拍了張照片，一點也沒有發現小帥。這時帽子男準備去衝個浪，但是今天的衝浪板怎麼變重了？老師在沙灘上找了好久，看誰都像自己的學生，但是卻一個都没有找到。累壞的老師準備休息一下，他拿出魚竿坐在岸邊，忽然聽到驚叫聲，定睛一看，竟然是一條鯊魚。他把魚線扔向鯊魚，果然上鈎了，拉上來一看，才發現是自己的學生。小帥這下跑不掉了吧？這時小美抱着充氣床走了過來，發現老師的時候已經晚了。她藏在充氣床下面不敢動彈，但聰明的老師怎麼可能放過她？去領你的試卷吧，還差一個了。老師看到一位美麗的新娘在拍照片，令人好生羨慕。正打算走時，一個女生衝了過來，撕掉了她的頭紗。婚紗你也敢偷？這不是我的學生嗎？逃跑的學生又偽裝成了小販，沿街賣起了飲料。等賣完之後，再摻一些水進去。老師偷偷地看到了一切。等他下次再加水時，老師找來了波波樂，正好抓了個正着，人證物證俱全。看來他今天要上一堂不一樣的課了。這是個奇怪的監獄，只因為老闆喜歡音樂，所有的犯人都要跟着一起跳舞，不管什麼時辰，音樂一響，他們必須舞起來。老闆不喊停，誰都不敢停下來。玩得正嗨時，女兒小美突然來了，隨後妻子打來電話，她要出差1個星期，讓她照顧好女兒。既然你媽媽不在家，你就和我待在監獄吧。為了讓小美熟悉這裡，她開始介紹監獄的人員。這是犯人38號，他的愛好就是給別人拍照，但是照的也不咋地啊，你就不能伸出手再拍嗎？這一張還差不多。老闆滿意的走了。38號繼續回去砸牆。這個犯人是250號。小美見他很面善，讓他幫忙燙頭髮。250號笨手笨腳的，這要怎麼燙啊？小美遞給他2個夾子，夾好之後，頭髮還真燙好了。老闆很好奇小美在幹嘛。250號剛站起來，老闆又倒下了。小美吃着披薩在監獄裡溜達。38號看到後也想要一塊，小美很爽快地答應了。沒想到38號只想要披薩盒子，小美很疑惑，但是也沒有多想。等到老闆查房時，才發现38號做了一把鑰匙逃跑了。小美無辜地走過來，連忙表示不是她做的。還好老闆的箭術已經出神入化，發射出去正好射中目標。38號還沒逃出去又被抓了回來。老闆警告小美，她要出去一會，讓她離犯人遠一點。而小美卻嫌棄這裡太枯燥，於是稍微裝飾了一下。老闆看到後很生氣，這裡是監獄，不是你的花園。小美哭着跑開了，又跑到250號這裡學畫畫。老闆看着那可愛的小愛心，
差點被氣死。稍後平復一下心情，把小美帶走了。而一动不動的250號早已留好了出口，他麻溜地鑽了出去，然後趕緊跑了。正好被偽裝成牆壁的老板發現，握住他的7寸又抓了回去。小美生性活潑，总是对這裡的一切充滿好奇心。她在玩電腦時，不小心觸碰到一個紅色按鈕，所有的牢房瞬間打開了，犯人趕緊逃跑。害怕的小美只好躲進了垃圾桶，還是被老爸抓到了，把她關進了監獄。這可難不倒她。媽媽的一通電話瞬間讓老爸服軟，只好把小美放了。無奈的老板只能把自己關起來了。